看五加窑这边还是，比较平，万泉这个地方山比较少，平原比较多，淮安是山多川少，看这地里头人们都种的是玉米，几乎。大哥，这是你的机器，这是来地里头，他们收留好这个玉米杆，你给打捆儿，对，这打捆儿是他们就卖了是吧？自己喂牛还要打成这个捆儿的，这样好往回去拉啊。我见他们有的是地里头打上完后卖给内蒙的，对，就淮安那头好多人都不要这个玉米秸秆儿。就是，比如说你们都打上，完后就卖了，他不地里头给清理了就行。你这个是打一块多少钱？我到这回去把锤子。七八块钱也就行，这七八块钱这一块有多重呀？50斤。五十斤，这一亩地能打多少捆？刨子打个20斤算。也就这个150来块钱啊。这冬天没打，就都是这两天打。冬天可能没干了啊，种地呀，得腾地了啊。这买个机器多少钱？12-13万。12-13万？多会儿买的？今年买的？去年年前吧？去年买的？挣出来没？您就是万全的啊？咱们这预计得多长时间能挣出来？你这个也打一块七八块钱，你还得出去油钱啊？油钱够多少钱？你雇的人？雇了几个人？4个人了啊！哎呀，雇四个人，我还以为是他们自己那啥嘞。那是不是包括给人送回去了还有？送。就给扔到地里头，他们自己拉啊。你雇人的，雇的人。这要人少了，是不是忙不过来？啊？连你到5个人啊？估计一年回来回不了，一年成本能回来不？回不来，咱家儿子。咱们这儿人们是不是大多数都那个，这个玉米都打了捆儿了？不打了就不要了。要了。要了就自己拉回去自己砸啊。这点省事儿嘛，这一块人们都种的玉米，你也不打别的秸秆，也不打啊，也没有，就是玉米。你说是这个秋天他们的地也就这玉米杆也不要了，不要你一定买他们的。没错，这就是没错的。你这是几亩地的？当地的加工，这一片加工地。这卖一亩多少钱？他反正也就是个腾地，他也不要了啊，省得自己处理是吧？你们加工上完后再卖了啊？往哪儿坝上？就搞那这牛场。这就是牛场。就近能卖到就近卖了。哎呀，雇4个人了，你看看，我还以为这是主人在这儿呢。这个也可恰当了啊。你没买个收割机收割玉米的，这个能收割不？不能，光能打捆儿。咱们这儿买个是那个收割玉米的也可以，收割玉米一亩这儿150。也有。这在哪儿买的这个机器？咱们这边也有。咱们这头也有卖。这也12-13万。这个农机是不买的时候有补贴呀啥呀？没有，一年都谈不了多长时间了啊！这个人们种这个。
听玉米能打火不？也能啊。听玉米杆你像这个有时候种草人们，比如说你打不打了，种完那个糯玉米的，也能打火。那衣服是拿那个吹啊，哦，一吹就，不上边那个土一吹就吹下去了。那个专门就是个吹衣服的。今儿一天打了多少个？360个。啊。哦，你们是干一天活儿180，不管多少是不？哦，四个人一个人180，估计再打不了一个月了。到一个多月。还能打一个多月？哦，那还可以。可是不是？那挺好。